马思远，我为什么非得跟你来学校？哎，快点，别磨蹭，跟紧点。你都拉着我了，我还跟不紧吗？哦，不是 Carrie 着急的吗？他怎么还没来？自习室好黑啊，我去跟他。等，别去，别去，你先把门卫招来啊。不，我们又不做坏事，还怕什么门卫？校规第2条，禁止晚上私自在学校逗留。门卫来了就不是私自了呀。别去，你想害了你 Carrie 男神啊？捉鬼人多力量大，相信学校会理解的。别去，不会。会的。不会啊。不会啊。有鬼。对啊，黑面校在这干嘛呢？哎呀，是你呀、啊、他刚才要去开灯，我怕把门卫招引过来。门卫，你们俩怎么进来的？翻墙啊，语文带我翻的。翻墙？你们俩真像个犯事的。那不然呢？你怎么进来的？我告诉门卫作业了，学校，他就让我进来了。校规第2条不是禁止晚上在学校逗留吗？你怎么进来的？刷脸啊？刷个鬼呀、啊！一般你这种脸借我刷试试。我说作业落在学校里了，他也不让我进来拿吗？那个 Carrie 男神是那个设备，既然有你陪马班长，就不需要了吧？那我就先走了啊！吴姐，等一下，人多力量大，谁说的？马思源，你就饶了我吧，我怕 Carrie 男神，我怕。马思源，你就让宇文走吧。对，就让我先走了。等一下，你要走可以，那你欠我的钱。那别说我呀，那个千纸鹤不也没来吗？我看他就是怕了。我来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出门晚了，耽误大家了。没事，我们也是刚到。哼，你是不是怕了？刚才谁怕了？谁说要走了？谁怕了？谁要走了？是不是你？你是不是要走？我没说要走啊。你不走，你为什么不走？你应该害怕呀。来，我跟你说，同学。哎，行行行，你坐下，你坐下，别在这装淡定了。Carrie， 我们人都到齐了，下一步该怎么办？下一步吗？瞧你们那怂样，来，跟我抓鬼去。我们就一直在这等着。昨天声音就是从这里发出来的。那鬼也是有脚啊。好了，别说了，就听 Carrie 男神的在这等着。那要是等不到怎么办？你还真想遇到啊？我是不想啊，但是要是没遇到，今天晚上就浪费了。两个学长别说话，听 Carrie 学长的。你们俩少说点鬼什么的，我都说了，肯定是有在搞鬼。马思远，你要是再在这里妖言惑众，你看我不干嘛？不懂。我觉得我们应该要再上学去。别拉我这么紧。别拉我这么紧。你新同学，别拉我这么紧。我没拉你啊。不是你拉我，还是鬼拉我。鬼，鬼，有鬼。哪有？你们哪看见鬼了？他刚抓我，我去厕所，你们继续啊！我等会来找你们。你这个没义气的家伙！他不是上洗手间去了吗？是啊，但洗手间在那儿。该不会你也想跑吧？不跑！你不会想跑吧？我也不跑。那我们上楼去吧。等一下！宇文还没回来呢。你不是说他跑了吗？但是万一一会儿他回来了呢？那我们在前面等吧。没什么动静，要不我们走吧。再等等。那个凯瑞先生，是我垫号吗？不用怕，一会儿宇文回来，他垫号。我受不了了，我啊！
真的闹鬼啊？哎呦，可不是嘛，真的好吓人。马思源，马思源，我听见你声音往自习室来了，我就来看看有没有什么忙可以帮的。哟，要你好心啊！刚才谁第一个跑的？兄弟是被拿来这样出卖的？你要跑带上我，我也很怕。Karen 男生呢？他们跟你们一块回来吗？也是 Karen 男生。那我们先去找他。嗯，你走前面，你有武器。我这扫帚能打鬼吗？不能打鬼，拿它干嘛？不用了，你们还真讲义气啊。马思远，你咬我的手咬得可爽。还行。要不我买药给你用用。现在这条关系，看看谁一个一个跑出来。Karen 男生，那个鬼抓到没有？没有。只闻其声，不见其人。要不，我们明天再来一次。这样吧，今天我们先回去，再想想办法。对，今天先回去，今天晚上我请夜宵。马思远，借我点钱。又借？你借不？你是想借钱呢，还是想继续抓鬼呢？好，我借。千纸鹤 ，Carrie， 我们一起去。走。对，Carrie 男神，走，今天我请客。走。